别装糊涂了好吗？全京城的人都知道我对你的心意了。别问一生的缘分。殿下，微臣自幼当做男儿长大，早就没有什么儿女情长，当不起殿下牵念。微臣，微臣谢殿下抬爱。这几个月，微臣相伴殿下左右，深知殿下人品贵重。只是，我真的把自己当做男人长大，请殿下不要为难我了。我的心意，竟是为难了你。微臣肩上担着韩家军，这辈子都只能以韩家继承人的身份示人。殿下，若没有其他的事情，微臣先告退了。我说爱一个人要学会等，要怕荒废余生。爱得很伤的身才能。韩十一，本以为这件事会让我们的关系更加亲密，没想到让你离我更远。难道你真的不喜欢我？干嘛呀，走这么早？潘家父子呢？唐谦已派人押解京城。殿下，殿下，请。你觉不觉得他们俩有点怪怪的？上车。今儿个天气可真好呀，殿下，您说是吧？殿下，像您这么忙，平时应该很少有时间出来玩吧？要是回去把我女扮男装的事说出去，我可怎么办呢？我现在讨好他还来得及吗？